你的手这么大，太吓人了吧？啊，你是拳王哦？不是，我是坏人。哇，坏人的手为什么这么大？这样才会变坏人。这样才会变坏人哦。那你不要当坏人，你要当Spider-Man吗？我要当坏人。你要当坏人，然后坏人要被警察抓走耶。会。哦，我去叫警察来抓你，好不好？不要啦，我又不是小坏人，我是小坏人。你是小坏人，小坏人警察就不抓。进去你的鞋子等你。这个是玻璃。啊！你为什么要打玻璃？玻璃是警察耶。看，等一下警察给你抓起来。会，我是小坏人。好，那个放回去吧。我们去找妈妈，看妈妈买什么东西。好，拜拜。